瘫痪5年，妻子伙同奸夫掏空公司，昔日商业天才一朝归来，布下天罗地网，引他们入局，重掌商业帝国。瞧瞧你这个废物老公，都瘫痪了，还一脸的不甘心。他活不了多久，等我彻底掌控秦氏集团，找个机会神不知鬼不觉弄死他，我们就能双宿双栖了。秦氏集团市值100亿，如今公司里大部分都是我们的人，只要再将他的股份转移过来，你就是秦氏真正的掌权者。我们终于等到这一天了。废物，你乖乖签字，把公司送给令婉，到时候我可以让你死得轻松些。瞪什么瞪？让你签你就签，还要老娘帮你不成？秦川，我知道你不甘心，但你只是个废物，什么都改变不了。既然你不知好歹，那我就来帮你签。5年前，我为了救他遭遇车祸，大脑中枢神经受损，全身瘫痪。他说以身相许报答我的恩情，没想到却是引狼入室。住手！快住手！夫人，少爷瘫痪5年，你何苦还要这么欺负他？秦氏集团是秦家3代人的心血，更是少爷后半辈子的保障。你如果强行夺走，我大不了为少爷启动紧急巨方案，将秦氏股份全部捐出去，你们1分钱也别想得到。你一个下人，敢威胁我！宝贝儿，你冷静一下，他不转股份，我们也有其他办法。秦氏的股东们早就对这个废物不满了，后天召开股东大会，如果你能得到所有股东支持，同样可以掌控秦氏集团。你说的对，废物，今天就先放过你，后天的股东大会，我要亲眼看着你家破人亡。我能动了，我能动了。亲爱的，走，我们这就去拉拢秦氏的那些股东。本台讯，本市最年轻天才企业家因救人全身瘫痪，此天才企业家曾以一己之力颠覆整个金融圈，被评为大夏金融第1人。废物，这次我就要你亲眼看着。少爷，少爷你没事吧？少爷你可不要吓我啊！恶妇苏令婉这个恶妇，居然联合奸夫抢夺我家财产，给我等着！我要让你苏家、江家全部倾家荡产，家破人亡。不行，瘫痪的时间有点长，公司很多岗位都被渗透了，要清理干净才行，否则被那个恶妇知道了，恐会生变。我还要继续在他面前装瘫。李伯伯，这6年辛苦你了，也委屈你了。少爷，少爷能动了，你这是恢复了。李伯伯，我没事了。少爷啊，少爷你可算是恢复了，老爷在天有灵啊。李伯伯，你放心，秦氏集团谁都抢不走，那个恶妇想在股东会上掌控公司，做梦。少爷，股东们早就对您不满了。后天的董事会，如果他们真和那个恶妇串通起来，这可怎么办啊？对我不满，看来我瘫痪5年，所有人都忘记我的手段。李伯伯，你马上让人去查各大股东这5年的所有动作，以及秦氏集团的财务报表，他们最好手脚干净。但凡让我查出谁有问题，也别怪我不客气。是，少爷。立刻把最新的财务报表发给我。另外，去查股东们这5年都干了些什么。李伯伯，你是从小看着我长大的，咱们爷俩不用这么客气。少爷，这不行。坐。我一直扬头跟你说话也累。少爷，还有一件事，公司如今内部有恶妇想要霸占，外面也有多家对头盯着，我担心我重新掌权之后难以应对外部的压力。少爷的能力我不敢质疑，但这5年那对狗男女转移了至少几十亿的财产，导致公司现金亏空严重。周总，集团上季度营收超500亿，再创新高，海外市场也已经打开，预计下季度营收至少翻倍。哪位？是我，秦川。大哥，是你，你恢复了。我没事了。我这些年最放不下的就是你的身体，你没事可太好了。寒暄的话以后再说，我现在需要200亿。没问题，我这就抽调现金流，1天之内打到你卡上。立刻划200亿出来，今天之内全部转到我大哥的账。周总，这笔钱是下季度拓展海外市场的核心资金，如果抽调出去，按我说的做。是。大哥回来了，全球商界恐怕又要开始动荡了。云鼎集团，少爷，可是那个全省数1数2的龙头企业。当年云鼎集团战略出错，面临破产，是我给他们董事长指明方向。太好了，有了云鼎集团资金扶持，我相信您用不了多久就能让秦氏集团更上一层楼。好了，现在该去见见我秦氏集团的股东们了。秦夫人，后天的股东大会，我们会尽全力把你推上掌权人之位。叫什么秦夫人？秦川那个废物配得上苏女士吗？不对，过了后天就是苏董事长了。苏董，我敬你一杯。各位放心，我当上掌权人之后，保证不会少了各位的好处。到时候我会回收秦川的股份，分给在座各位。那就提前谢谢苏董了。没想到5年前还如日中天的秦氏集团，后天就要改姓了。怪谁呢？只能怪秦川那个废物，他已经不能继续带我们赚钱，我们抛弃他也是应该的。我们也走吧。来都来了，别急着走啊。李管家，
你推着这个废物来干什么？他好歹是秦氏的掌权人，是秦家少爷，你们怎么能这样羞辱他？还帮着一个女人对付他？你们对得起老爷，对得起少爷吗？你算个什么东西？一个下人也配在这里大喊大叫？生意归生意，扯什么对得起对不起？秦川如今就是个废物，德不配位，就得交出掌权人的位子，有什么不妥？好一个生意归生意！王远山，当年因为你的一个错误决策，让集团损失10多亿的时候，你可不是这么说的。你能说话了？当初是你跪着求我攀交情，说咱们两家是世交，让我给你这个当叔的一个面子，你忘了？哼！还有你，张德贵，当初你赌博输的倾家荡产，是谁给你补了这个窟窿？是我爸。还有你们哪个没受过我和我爸的恩惠？现在倒好，开始分生意和人情了。够了，我们没时间听你翻旧账。秦川，时代变了，就算你能恢复，也照样还是个废物。没错，你以为你还是5年前那个天才吗？劝你识相点，赶紧把股份交出来分给我们。贤侄，我也是为你好，以你现在的本事保不住这些股份的，就让叔帮你保管吧。为我好。王远山，你3年前注册个皮包公司，以合作为媒由转移了集团多少财饭，还需要我说出来吗？还有你张德贵，屡教不改，嗜赌成性，甚至都敢挪用公款，这些罪够你在里面蹲几年，你自己算过没有？还有你们做过什么，心里应该都门清，需要我当众念出来吗？贤侄，不，秦少，我错了。董事长，我错了，是我一时糊涂，我这辈子只认您一个董事长。转移走的9000万，我一分没花，也全部还给公司。董事长，您高抬贵手，饶了我吧。董事长，我也知道错了，我也只认您一个董事长，饶我这一次吧。董事长，饶你吧。饶不饶你们是法律的事，我能保证的是，只要你们愿意配合，事成之后我可以出具谅解书，给你们减刑的机会。我愿意配合，我们愿意配合。既然如此，后天的股东大会该怎么做？不用我教你们吧？不用，我们知道，我们全力支持您。至于苏立婉那个贱人，我们跟他不熟。对，老爷，您看到了吗？少爷只用了不到1个小时，就掌控了这些人的命脉，他真的回来了。知道就好，李伯伯，我们走吧。对了，谁都不准给那个贱人透露我已经恢复的事情。是，董事长您放心，我们一个字都不会说。这种手段，这种性子，不只是秦川回来了，5年前的那个商业天才也回来了。苏立婉那个不知廉耻的女人，完蛋了！李管家，你带着这个废物去哪儿了？少爷心情不好，我推他出去散散心。散心？一个废物有什么可散的？不过也好，趁他还有命在，多出去转转吧。毕竟等股东大会一过，他也活不了多久了。没想到当初叱咤宇宙商界的秦家父子都要死在我们手上。你什么意思？罢了，我这人大度，就让你们做个明白鬼。其实这废物的亲爹也是我们弄死的。亲爱的，跟他说这些干什么？这事儿一旦败露，我们就麻烦了。怕什么？秦氏集团马上就是我们的了。这一个废物，一个下人，知道了真相又怎样？什么？老爷居然是你们害死的！谁让那个老东西太碍事了？要是他还活着，我们怎么掌控秦氏集团？病人急性肾衰竭，送来的太晚了，我们已经尽力了。怪不得我爸一向身体健康，怎么会突然得了绝症？原来都是因为这对狗男女！你们简直畜生不如！江晨，当初江家破产是少爷无偿给你们注资，让江家起死回生。秦哥，江家完了，我爸快撑不住了，求求你救救我们吧！你先起来，财务立马给江家注资1个亿，1小时之内一定要到账。秦哥，太谢谢你了，你就是我亲哥，我把你当兄弟，应该的。少爷一直把你当兄弟，你居然跟这个恶妇联合起来，害死老爷！那又如何？废物东西！我不仅杀你亲爹，玩你女人，还要把你秦家的所有财产全部据为己有。是吗？那么你就准备家破人亡吧。司徒总好，董事长。今天是股东大会召开的日子，等会议结束，秦氏集团彻底改姓了。是啊，少爷瘫痪5年，已经管不了事了，只能眼睁睁看着秦家3代人的心血给别人做嫁衣。找人把这4个字换了。今天之后，集团的一切东西
都不许出现秦氏2个字。是，我这就叫人。我怎么觉得有点不对劲儿？股东们今天怎么这么安静？不用在意这些，先办正事儿，罢免董事长，并任命你为董事长。既然人都到齐了，那就直接进入正题吧。董事长还没到，在座都是自己人，就不用在意这些场面的东西了。秦川不过是一个废物，来或者不来都不影响大局。鉴于秦董事长瘫痪，无法做出任何有利于公司的决策，我提议罢免秦川董事长的职务，大家举手表决。各位，你们这是什么意思？昨天说好的，大家一起罢免秦川，推我上位，你们为什么不举手？王叔、张叔，为什么？谁能给我个理由？当然是因为他们不敢。董事长，秦川，是你？你怎么可能出现在这里？怎么可能？这个废物瘫痪这么多年，怎么突然能动了？该死，早不恢复晚不恢复，偏偏在表决的时候进来。另外，我们已经没有退路了，今天必须彻底掌控秦氏集团。都坐吧。听说这次股东大会有人想要罢免我董事长一职。没错，秦川，你瘫痪5年，早就跟不上时代了。就算身体机能恢复正常，也还是个废物。股东们不会容忍一个废物继续掌权秦氏，所以就算你来了，也影响不了最终的表决结果。王叔，你也是这么认为的？是又怎样？王叔是除你之外最大的股东，更是秦氏集团德高望重的老资历，他的话最有分量。王叔，既然他不死心，你就亲自告诉他，你不认他这个董事长。你放心，等罢免了秦川之后，他的股份我会按照先前承诺给你2个点。恶妇，你给我闭嘴！你敢打我！王远山，你疯了！现在我们都是一条船上的人，你既然打猎完，你想干什么？谁跟你们这对狗男女是一路人？我王远山只认秦川当董事长，你所有的权利都是来自董事长，你也配罢免他？怎么回事？这个老东西抽什么风？肯定是看见秦川恢复正常吓破胆了。你先别急，先让其他股东表决，等拿下秦氏，再回头收拾这老东西。张叔，你快举手啊！你不是也早对秦川不满了吗？苏令婉，你胡说八道什么？我什么时候对董事长不满了？董事长，你千万别听他胡说，我对您的忠心天地可见啊！李叔，你总得举手吧？你之前可是最恨秦川监管严格，不让你捞钱的。董事长，我冤枉了！您带我赚钱，我感激还来不及，怎么会恨你？陈叔、吴叔，闭嘴！叫我干什么？你们到底怎么回事？他现在只是一个废物，早就不是5年前的商业天才了，你们怕他干什么？之前明明说好的，这次股东大会大家联手把秦川踢出去，结果一个个居然临时反水，你们还想不想要秦川的股份了？谁跟你说好了？你算什么东西？要不是董事长，你能坐上总裁的位置？你不仅不感恩，还勾搭其他男人害董事长，你就是个忘恩负义的恶妇！没错，这恶妇不仅人品卑劣，也没有半点能力。集团在他的管理下连年亏损，我提议罢免苏令婉的总裁职务。什么？你居然要罢免我？张德贵，集团连年亏损跟令婉有什么关系？明明是这个废物瘫痪影响了声誉，只要把他踢出去，以后大家都有赚不完的钱。没错，张德贵，现在不是胡闹的时候，我相信各位股东绝对不会通过你的提议。我复议。你通不通过？大家举手表决吧。我复议。20位股东全票通过，即刻起正式解除苏令婉集团总裁职务。鉴于秦董事长瘫痪，无法做出任何有利于公司的决策，我提议罢免秦川董事长的职务，大家举手表决。董事长，我明白了，你们早就知道秦川身体恢复了，所以跟他联手布了这个局，为的就是把我踢出去。不管董事身体怎么样，坚定的推他为董事长。之前答应你的拉拢，也不过是权宜之计，就是想看看你这个恶妇到底有没有底线。没错，就是我们可不会跟你狼狈为奸。秦川，好手段，刚身体恢复就让我这么狼狈。但你别以为你赢了，就算全体股东都站在你那边，你也休想罢免我的总裁职位。全体股东已经表决出结果，你敢不认？股东表决，在我这里屁都不是。你们如果还想赚钱，得求着我留下来。你什么意思？
什么意思？你们以为现在的秦氏集团还跟5年前一样？实话告诉你们，秦川瘫痪这5年，上到管理层，下到各部门负责人，我们早就换上了自己人。只要另外一句话，整个秦氏集团就要当场停摆。什么？我们把这个点忽略了，他们已经渗透了公司，现在怎么办？怎么不说话了？刚才一个个不是还挺能说的吗？现在你们还要罢免我吗？如果你们还执迷不悟，出了这个门，我就召开管理层大会，到时候公司停摆，你们1分钱赚不到。不用等了，现在就让管理层过来吧，让这个废物和全体股东们都好好瞧瞧，如今的秦氏集团是谁说了算。好，陈哥，都听你的，来人。董事长，苏总好。瞧瞧，整个集团10个高层管理，只有2个站在废物那边。你们再好好想想，是跟我一起赚钱，还是我带队出走？大家都别想好过。你这个恶妇，少爷才是集团的掌权者，你这样架空他是在犯罪。什么犯罪？这分明是正常人事任免，信不信我现在就告你诽谤苏总？你当初也是少爷一手提拔上来的，你背主求荣会有报应的。什么报应？他们跟着我只会待遇更高。行了，废话少说。秦川，你以为拉拢了股东就能把我踢走？现在呢？集团真正做事的人都站在我这边，你拿什么跟我斗？废物说到底还是废物。我承认你身体恢复正常，确实打乱了我们的计划，但那又怎样？你做再多努力也改变不了结果。哈哈，废物，认清现实吧。如今的秦氏集团早就没有你这个所谓董事长的位置了。与其让苏总厌恶，还不如主动退位，起码也能给自己落个好名声。你说呢？没错，虽然你还是名义上的大股东，拥有集团超过50%的股份，但如果变不了现，就1分钱价值都没有。我要是你，就在苏总没发怒之前，老老实实把自己的股份转让给他。请秦董事长退位，把股份转让给苏总，否则我们就辞职。请秦董事长退位，把股份转让给苏总，否则我们就辞职。退位！退位！你们这是逼宫！你们怎么能这样？是又怎么样？今天我就把话撂在这儿，秦川敢不退位，我们马上走人。另外，巷子部、财务部、人事部、技术部上上下下几百号人全体辞职，让秦氏集团当场停摆。你们可不能走，你们要是走了，我找谁算账去？走，你们可不能走。秦董这是想通了，既然想通了，那今天让位和转股就一起办了吧。既然这样，秦氏集团董事长的位子和你的股份，我就全部笑纳了。等你这个废物饿死街头，逢年过节，我会给你们父子多烧点纸钱。董事长，对不起，都怪我们太无能，帮不到您。您放心，我手里还有点钱，虽然不多，但也绝不会让您流落街头。你敢？我今天把话放这儿，谁敢救济这废物，就是跟我苏令晚作对。到时候别怪我将你们封杀，让你们一份工作都找不到，只能去要饭。你董事长把一切都给你了，你何必还要对他赶尽杀绝？那本来就是我应得的，再敢废话，我现在就封杀你！别浪费时间了，赶紧给我签字让位。我什么时候说要让位了？我什么时候说要给你转让股份了？你一个贱人，也想要秦氏集团，你也配？废物，你什么意思？现在局面优势在我，你垂死挣扎，不会以为自己还能翻盘吧？翻盘？你以为你赢了？但你联合管理层逼宫这出戏，我自始至终都没放在眼里。你说什么？李伯伯，进来吧。我还以为你有什么后手，结果就是这个下人。废物，你怕不是脑子出问题了吧？叫个下人来有什么用？不如你现在跪下来，好好求求苏总和江少，没准他们还能施舍给你一口饭吃。贺伟，你真是狼心狗肺！当年你爸妈离世，差点流落街头，是少爷收留了你，让你从底层员工一步步升到管理层。今天你竟然帮着这个恶妇来侮辱少爷，你不得好死！闭嘴！一个下人也敢对我大呼小叫，你算什么东西？今天不得好死的只会是你们。少爷，您让我调查的东西都在这里面了。我不在公司的这几年，你们还真是无法无恙。贺伟，刚才数你叫的最响，那今天的清算就从你开始。装神弄鬼，以我在公司的影响力，凭你一个刚恢复行动能力的废物也想清算我，你配吗？贺伟，在职期间滥用职权，5年累计挪用公账资金1000万。李伯伯，立刻让人将证据送往法院，准备起诉财电。我要让他牢底坐穿。是，少爷。什么？这不可能！我做的那么隐蔽，怎么可能被查出来？不是我做的，你们这是诬陷！是不是诬陷？去跟法院解释吧。你以为暗中挪用公司资金，再让人做个假账就能神不知鬼不觉？可你忘了，少爷是金融天才，你的任何小动作都逃不过他的眼睛。来人，把这个吃里扒外的东西带下去，移交法院。不行，你们不能动我！不能动你，动贺伟就是动我们所有管理层，代价你们承受不起。没错，别着急，马上就轮到你们了。赵志强，
不仅挪用资金，还泄露公司机密，对集团造成的损失超过900万。钱涛730万，赵明600万，剩下4个加起来一共2000万，8个人一共4000多万，全部移交法院。下半辈子让他们在监狱里忏悔吧。是，董事长。苏总，你说句话呀，救救我们！我们不能去坐牢。是啊，苏总，我们最多就是吃点回扣，大头可都上供给您了。废物，他们都是我的人，你想动他们，经过我同意了吗？你这个恶妇！少爷是董事长兼大股东，他清理公司败类还要经过你同意，你太自以为是了。这个废物有一票决定权，如果他铁了心不顾集团损失，也要清理掉这些人，我们根本拦不住。别着急，如今的走向已经偏离了我们的计划，先稳住他，慢慢来。秦氏集团迟早也会是我们的。秦川，其实我们之间有些误会。误会？对，你瘫痪这5年，公司不能没人管。我做的这些事儿，说到底也是为了帮你管理好秦氏集团。纵容腐败是为少爷好，出轨是为少爷好，你殴打少爷逼他退位，逼他签股份转让协议，也是为他好。我是个正常女人，老公瘫痪，我有需求找别人难道不行吗？不过秦川你放心，我跟你还是夫妻，这一点谁都改变不了。至于让你退位和股份转让，我也是为了更好的管理公司。但现在既然你恢复正常，那我什么都不要了，你也别再追究以前的事儿，怎么样？你简直无耻！闭嘴！主人都没说话，有你这个下人什么事儿？秦川，你觉得呢？说完了。如果说完了，那接下来就该清算你了。秦川，我已经给你台阶下了，你别不知好歹！你真要跟我鱼死网破吗？你也配？鱼会死，网破不了。既然你给脸不要，那你也别想好过！废物，你以为我这5年只知道拉拢管理层吗？秦氏集团的大部分现金流早就被我转移走了，如今公司内部亏空严重，全指望着我呢。没错。就算令婉离开公司，他的个人账户也有几10个亿，而你这个废物面临的就是资金链断裂、银行抽贷、供应商堵门。到时候你手里那超过1半的股份，不仅1分钱不值，反而会让你背上天价负债。什么？也就是说，他一旦走人，秦氏集团必定破产，我们这些股东也全都要背上负债。苏总，这可不行，我们就指着手里这点股份养家糊口呢，您可不能让我们负债呀！老东西，你跟我说有什么用？是这个废物得势不饶人，除非你们能让他改变主意。要不然，你们这些股东就跟着他一起完蛋吧。董事长，依我看就适可而止吧。毕竟生意场上有什么比赚钱更重要的？大家各退一步，以后还能一起赚钱。您如果非要清理下去，最后吃亏的是咱们所有人。我怎么做？什么时候轮到你们指手画脚了？董事长，你还没有看清楚现实吗？现在最好的结果就是互不追究。如果你不同意，那我们就要卖掉公司的股份了。没错，你要么停止追究，要么就把我们的股份全收了。我们总不能跟着你一起完蛋。好，我收购你们的股份。周总，我们海外布局，海外项目暂缓推进，目前的重心要放在秦氏集团。秦氏集团，没错。现在我大哥醒了，秦氏集团在接下来一段时间市值肯定水涨船高，赶紧想办法买入秦氏集团的股票。可是秦氏股价连年下跌，现在购入只会亏损。少废话，让你买你就买。赶紧联系秦氏那些股东，哪怕以市场价3倍、5倍的价格也要买，而且越多越好。是，我这就去。什么？秦氏那位商业天才已经恢复正常？快，立刻买入秦氏集团的股票，不惜代价！周总，今天一切行程取消，赶紧联系秦氏的股东，收购秦氏集团股份，贷款也要收，溢价也要收。收购股份，废物！看来你是真要跟我作对到底了。只不过股东们手里的股份加起来，少说也得100亿现金，你收得起吗？李伯伯，我们目前可以动用的集团内部资金有多少？少爷，只有5000万。5000万，秦川，你好歹也是集团董事长，如今居然只能调出5000万现金球，真是落魄的可怜啊！5000万差得远，就算你借遍银行也凑不齐100亿。就别痴心妄想收购股份了。够了，5000万收购你们所有人的股份。什么？5000万收购价值100亿的股份？董事长，你疯了还是我们疯了？董事长，大家都知道你不甘心，但人要有自知之明，没钱就得认栽。你闹来闹去，到最后只会闹得自己下不来台。我只出5000万，卖不卖是你们的事儿，但后果要自己承担。我只给你们30秒的考虑时间。你还有25秒。我看还是卖吧，就算平分这5000万，咱们起码还能拿到250万。如果不卖，苏总一走，股份反倒成了累赘，到时候1分钱拿不到，还得负债。说得对，250万总比欠债强，我卖。
我愿意出售股份，我也愿意出售，我们也愿意出售。既然都同意了，那就签字吧。犹豫什么呢？就剩你一个了，赶紧签了吧。董事长，我不打算出售股份。你不卖？秦氏集团马上就要完了，你虽然只持有1%的股份，变成负债也有2个亿，你承受得起吗？我相信董事长的能力，他当年能把秦氏从一个小公司做到宇宙第一，我相信他如今恢复正常，也能带着秦氏东山再起。你是不是脑子有问题？他能把秦氏做到宇宙第一，那是前面2代人基础打得好，再加上吃到了时代的红利。但现在情况不一样了。没错，这最后的5000万都被他用来收购股份了。他如今就是个彻头彻尾的穷光蛋。听老哥一句劝，秦氏集团肯定要破产，谁都救不了，赶紧签字吧。我不签，我相信董事长。唉，真是糊涂。好言难劝，该死的鬼！既然他不领情，就让他陪着秦川这个废物一起完蛋吧。少爷，除了最后的1%，已经收回了所有股份。现在的秦氏集团，您一人持股99%，很好。接下来就是彻底清算的时候。我真不知道你哪来这么大的底气，持股99%，听起来挺唬人，但还不是一点用都没有。谁说没用？苏总一旦离开集团，他手里的股份要让他背负至少200亿的贷款。还好我们股份卖得快，虽然每人只能拿到几万块钱收购费，但也好过继续持股背上负债。没错，这个傻子不肯卖，有他后悔的时候。陌生号码，请问是张德贵先生吗？这边是云鼎集团。云鼎集团，我们好像没什么业务往来吧？你们找我什么事儿？张先生别紧张，我们找你是为了收购你手里的秦氏集团股份。收购秦氏股份？没错，我们查到您持有秦氏集团5%的股份，我们愿意出价10亿收购，您看如何？你说什么？5%的秦氏股份，你们云鼎集团出价10个亿？什么情况？云鼎集团怎么突然要收购秦氏股份，还出价这么高？我也不知道啊。我们前脚几万块钱刚卖出去，结果钱都还没到账，云鼎集团后脚就出天价收购，这算怎么回事啊？假的，肯定是诈骗电话，否则云鼎集团疯了不成？高价收购一个快要破产的公司股份。对，他说是云鼎集团就是云鼎集团了，无凭无据的，差点上了这个骗子的当。南山集团的沈总总，南山集团这可是南省排名前5的企业，给你打电话干什么？沈总，你怎么有空给我打电话了？王老弟，我就不跟你绕弯子了，我要收购你手里那6%的秦氏股份，只要你愿意出售，价格随你开，10亿不，15亿，怎么样？什么？15亿？不是诈骗，是真的。秦氏集团的股份成了各大企业争抢的香饽饽。什么？你也要收购秦氏股份？秦氏股份3亿收购1%，这怎么可能吧？看来我的选择是对的。沈总，秦氏集团这几年的状况你也了解，股份根本不值这个价。您高价收购就不怕赔干净吗？真是个蠢货！秦川的能力，南省商界谁不知道？王远山作为秦氏股东，竟然问这种问题，算了，我没必要跟他多解释。无论盈利还是亏损，都由我自己承担。王老弟就说愿不愿意卖了。沈总，我待会儿给你回复。外界把秦氏的股份炒到了天价，但我们已经卖出去了，现在怎么办？董事长，我们的股份不卖了。对，不卖了，不卖了。白纸黑字签得清清楚楚，股份刚才就已经完成收购，你们说不卖就不卖了？按照协议内容，3日内给他们打过去5000万。是。没你们什么事了，都出去吧。钱会按照协议3日内打给你们，谁还有问题吗？董事长，按照外面的市场价，我们股份加起来至少值100亿，您只给5000万，这和明抢有什么区别？董事长，您是不是早就知道秦氏股价要涨，所以强迫我们签字出售？我们好歹都是集团老人，你怎么能这么心狠手辣？强迫？你们出售股份可都是自愿签字的，少爷什么时候强迫你们了？难不成是他拿到刀架在你们脖子上逼着你们卖的？没错，是你们听信了苏令晚的鬼话，害怕股份变成负债，自愿出售，怎么能怪到董事长身上？我明白了。秦氏集团的大部分现金流早就被我转移走了，你手里那超过1半的股份，不仅1分钱不值，反而会让你背上天价负债。什么？也就是说，他一旦走人，秦氏集团必定破产，我们这些股东也全都要背上负债。苏总，这可不行，我们就指着手里这点股份养家糊口呢，您可不能让我们负债呀！董事长，你还没有看清楚现实吗？现在最好的结果就是互不追究，如果你不同意，那我们就要卖掉公司的股份了。没错，你要么停止追究，要么就把我们的股份全收了，我们总不能跟着你一起完蛋。原来这一切都在你的计划之中。你先是逼得苏令晚走投无路，
不得已拿出现金流做威胁，顺水推舟给我们制造焦虑，在我们准备抛售股份的时候低价收购，甚至我只出5000万，卖不卖是你们的事儿，但后果要自己承担。我只给你们30秒的考虑时间，你还有25秒，你只给30秒，为的就是让我们没有多余时间思考，从而情急之下做出错误判断。否则，但凡晚签字几分钟，我们也不会落得一无所有的地步。什么？也就是说，他从一开始就盯上我们的股份了？好手段，愧是当年的商界天才，哪怕瘫痪5年，恢复后也能将一切掌控在自己手中。完了，全完了！我的5%的股份，我的10个亿呀！老张，你发财了！我听说外界正在高价收购秦氏股份，你持有5%，这下子至少赚10个亿。你怎么不说话？难道你不高兴吗？就算给不了你10个亿，5个亿够了啊！你这个贱人，都怪你！都是你蛊惑我们，让我们低价出售股份，是你让我们一无所有。你敢打我？你们自愿出售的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怎么跟你没关系？要不是你制造焦虑，影响我们的判断，我们能低价出售吗？贱人，你还我们股份，还我们钱！够了！你们一个个的是不是没脑子？外界之所以高价收股，是因为他们不清楚秦氏内部什么情况。一旦我对外宣布撤出秦氏，让秦氏集团变成空壳，你以为他们还会高价收购吗？说到底，我掌握着现金流。秦氏的命脉就在我手上。没错，如今你们应该庆幸摆脱了秦氏集团这个泥潭，而不是盯着外界口头给出的高价。是这个道理。就算秦川布局再精密，手段再高明，如果公司账上没有流动资金，那一切就都没有后续。外界不可能为一个空掉的秦氏买慢，就算报价100亿收股，也落不到实处。这么说，不是苏总害了我们，而是秦川害了我们。如果他愿意放下个人恩怨，我们每个人都要发财了。没错，就是他。都说你是商界天才，但现在我只看到一个穷途末路的废物，为了那点可笑的自尊，亲手将自己打进深渊。没错，这个废物如今除了200亿负债什么都没有，最迟不超过3天资金链断裂，银行催债，供应商堵门，你彻底完蛋了。你笑什么？当然是笑你们蠢。你，李伯伯，既然我已经控股秦氏99%，也没什么好瞒的了，宣布吧。你们以为卷走所有的现金流就能让秦氏破产？你们说少爷没钱，真是笑话！睁大你们的狗眼，好好看看，就在前天，有人给少爷注资了200亿。200亿？这不可能！不可能！这份合同上白纸黑字写的清清楚楚，就是200亿，还有什么不可能的？文件可以随处打印，合同也能造假。你说200亿就200亿了？废了5年，难道不知道200亿是什么概念了？别说禹州，就是放眼整个南省，能一口气拿出200亿现金群的也绝不超过5家。你一个废物刚恢复多久，就能拉到200亿注资？开什么玩笑！没错，如今的秦氏集团几乎没有任何投资价值，差点信了他的鬼话。你说对，我已经跟秦氏没关系了。秦总真是越来越上不了台面了，随便拿份假合同出来糊弄人，有什么意义？能挽救秦氏集团吗？我要是你，现在就把公司那些机器设备该卖的卖，该扔的扔，要么宣布破产，要么找个地方躲债。合同你们可以不信，那么如果是注资方的声明呢？最新消息，云鼎集团刚刚召开新闻发布会，宣布战略投资秦氏集团200亿人民币。最新消息，云鼎集团刚刚召开新闻发布会，宣布战略投资秦氏集团200亿人民币。云鼎集团与秦氏集团达成永久战略合作，首批注资200亿，今日已全额到账。现在信了吧？或者需要我把银行到账并证也打印出来吗？云鼎集团怎么会？你一个废物，怎么能跟云鼎集团扯上关系？我怎么从来都不知道？哼，你算什么东西？少爷的手段也是你这个恶货配知道的。你以为卷走秦氏内部的现金流，就断了少爷的路，就能让他背上天价债务？现在呢？200亿，这200亿，云鼎集团这200亿的注资彻底盘活了秦川，同样也让你的所有底牌都失去作用。完了，这下全完了。我布局5年，谋划5年，到头来竟然是一场空。所以我们一开始就应该坚定的站在董事长那边，就不该卖股份的。有了云鼎集团这个庞然大物，我不敢想秦氏未来会发展到什么程度。我失去的不仅是5%的股份，更是未来无穷无尽的财富啊！我都干了什么？我赌对了。今天之后，我就是秦氏集团第2大股东，我即将跟着董事长一飞冲天。太好了，董事长，还是5年前的那个董事长，还是那个真正的商界天才。贱人，你现在还有什么好说的？我都不说你利用总裁身份贪腐受贿、任人唯亲，让秦氏集团濒临破产。光是这5年，你一共转走集团现金流83亿，就足够你牢底坐穿。秦川，不，亲爱的，不要让我坐牢。这些事情我可以解释，我都可以解释。是吗？那你倒是解释解释。我，既然解释不了，那待会儿就去跟执法人员解释吧。恶妇，你的报应到了，你也有今天。你之前犯的罪
会有法律制裁你。而你这些年从秦氏转走的钱，我也会一分不少的追回。苏令婉，你就待在监狱里，好好为你的所作所为赎罪吧。不，事情不该是这样。明明我已经谋划了这么久，眼看就要成功了，即将掌控整个秦氏集团，身价破100亿。明明这一切都唾手可得，可最终怎么沦落到要蹲监狱呢？甚至云鼎集团突然注资200亿，如果我做一个贤妻良母，好好照顾秦川5年，今天这200亿会不会也有我一半？肯定有我一半。老公，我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看在夫妻一场的份上，你饶我这一次好不好？我保证以后老老实实对你言听计从，我保证踏踏实实做你老婆。你不配，恶妇！你恶事做绝，出轨成性，还有脸说做少爷老婆？真以为少爷不嫌脏吗？什么垃圾都要！不，这不是我的错，是江晨，都怪他哄骗我，是我听信了他的花言巧语，才犯了全天下女人都会犯的错。还有做假账、转移集团资产、把秦氏掏空，也都是他的主意。你说什么？你怪我？不怪你，怪谁？你这个畜生！你为什么要哄骗我？如果不是听了你的鬼话，我就不会出轨，也不会背叛我老公，更不会落得现在这个下场。是你害我失去了现在一切！你个丧尽天良的畜生！我打死你！够了！你敢推我？推的就是你，苏令婉！你以为你又是什么好东西？是谁口口声声说秦川是个废物？是谁一开始就看不起他？是你！如果你一开始就本本分分，能被我轻而易举哄骗，你不同样也觊觎秦氏集团的资产吗？现在出了问题就把过错推到我一个人头上，你做梦！秦哥，你别听这个贱人胡说八道，这个贱人有多恶毒你是知道的，之前也都是他勾引我在先，否则我什么女人找不到，怎么可能主动去找一个有妇之夫？秦哥，我们是兄弟啊，你不能让我去坐牢。什么？我勾引你？江晨，你怎么能这么没担当？你还是不是个男人？我跟你拼了！我称王来。贱人，你给我安分点儿。老公，我已经彻底看清了江晨的嘴脸，我知道只有你才是真正的对我好，我真的后悔了，放过我这一次吧。好一出狗咬狗的戏码，你们还真是一次次刷新我认知啊！可惜你们这种人是不会认知到自己的错的，你们只是知道自己要完了。老公，我都这么求你了，你还是不愿意放过我吗？放过你？如果我今天没有康复，你掌控了秦氏集团，夺走我的股份之后，你会放过我？所以说你们这种人最好的归宿只能是监狱。秦川，你真以为你赢定了？我们犯的事儿说小不小，说大但也不大。我江氏集团如今不缺钱，就算你把我们送进去，我们最多待上10天半个月就能出来了。没错，如果你给脸不要，到时候我们会不遗余力的报复你。进去了还想出来？别做梦了！现有的罪名确实对你们造不成毁灭性打击，但你们别忘了，你们亲口承认的联合起来毒杀我父亲。没想到当初叱咤宇宙商界的秦家父子都要死在我们手上。你什么意思？罢了，我这人大度，就让你们做个明白鬼。其实这废物的亲爹也是我们弄死的。谁让那个老东西太碍事了？要是他还活着，我们怎么掌控秦氏集团？什么？老董事长居然是他俩合伙毒杀的？我原本以为他们只是图钱，没想到竟然敢杀人！怪不得当年老董事长走得那么突然，原来有人给他下毒。你们这对狗男女没想到吧？那天你们自以为胜券在握，说出这件事的时候，少爷就已经恢复了。他之所以不动声色，为的就是布局今天，让你们彻底翻不了身。就算我们说过又怎样？那只是一句玩笑话，当不得证据，没有任何法律效应。没错，凭借一句话就想让我们万劫不复，这不可能。是吗？李伯伯，我爸被毒杀的所有证据都查到了吗？什么证据？哪里还会有证据？回少爷，查到了，别墅里有摄像头，拍到了这恶妇每天往老爷饭食里下药的全过程。什么？别墅里有摄像头，拍到了这恶妇每天往老爷饭食里下药的全过程。另外，我们的律师申请了电子数据鉴定，江晨的网购记录已经被调取，这些能导致肾衰竭的毒药正是他买的。不可能，我检查过秦家所有房间，根本没有任何摄像头。没错，一定是在炸我们，是在炸我们！不信，那就让他们看个明白。苏林家，你是非常冤情啊！自从少爷瘫痪以后，老爷为了他的安全，在秦家各处都装了隐藏式摄像头，千防万防，没防到你这个蛇蝎心肠的恶妇。李伯伯，保管好证据，回头移交给执法局。怎么会这样？怎么会这样？少爷，执法局的人到了。我们接到报案，秦氏集团有人滥用职权，转移巨额资金，甚至害人性命。是谁？秦川，我们好歹夫妻一场，整整5年啊，非要走到现在这一步吗？你怎么就这么狠心？少爷狠心？你个恶妇怎么有脸说出这句话的？秦川，你虽然赢了，但我也没有输，我还有真正的底牌。但我不想闹到最后一步，我可以当什么都没发生过。云鼎集团的200亿，你分我一半，我们两清。执法者同志，把人带走吧，他们的犯罪证据我们会一件不落的提。你不要这么对我！
我不能被抓走，我不能坐牢。另外，我们终究是一条船上的人，你赶紧想办法。你不是还有靠山吗？赶紧打电话把人叫过来啊！秦川，你别逼我，你要是真敢动我，别说南省，放眼全国都没人能保得住你。带走。都给我住手！秦川，这是你逼我的。认不认识这是什么？这是战神殿店主的令牌。没错，我是战神殿店主的义女，谁敢动我？没想到吧，令婉是战神殿店主的义女。战神殿店主是那位坐镇北境30年、周边无一国敢犯境的无敌战神。苏令婉怎么会跟战神店主扯上关系？还被收为了义女？什么时候的事儿？怎么我们不知道？真的假的？这令牌不是伪造的吧？伪造令牌，这可是杀头的大罪。你不怕死，我还怕呢。既然你们都不信，我现在给我义父打电话。秦川，我义父工作繁忙，原本我不想把这事告诉他，是你逼我的。这一通电话打过去，我要让你生不如死。你确定？如果当初我没让你小子回去继承家产，你如今恐怕已经接手战神殿了。毕竟你可是我最得意的门生，天赋摆在那儿，不管做什么都能做到最顶尖。你不回去，也就不会遭遇横祸。瘫痪5年，还好你娶了个贤惠的老婆，她照顾你这些年也辛苦了，所以我把她收为了义女，只是还没来得及告诉她我们的关系。店主，好消息，好消息！什么好消息？冒冒失失的像什么样子？是不是皮又痒了？店主，小秦她恢复正常了。你说什么？秦小子恢复正常了，能动了？我怎么敢在这种事情上骗您？快，给我立刻准备最快的专机，我要去宇宙。是。5年了，你小子终于恢复了。令婉，好孩子，你是来给我报喜的吗？我都已经知道了，我这就动身赶往秦氏集团。报喜？报什么喜？难道不是小秦恢复正常了吗？小秦，义父，你们报喜？报什么喜？义父，你快救救我！所有人都在欺负我，执法者都来了，说要把我抓去坐牢啊！义父，我不想坐牢。你说什么？小秦瘫痪5年，好不容易康复，居然有人敢在这个时候欺负他们，该死！义父，快来救救我吧！你要是不来，我今天就要被人带走了。别怕，我一时半会儿还到不了，我现在就联系南省画事人穆青山，10分钟之内他一定会赶到现场给你们撑腰，你们坚持住！敢欺负我弟子，不管是谁，都得死！怎么样，都听到店主的声音了吧？现在谁还敢质疑他的身份？我义父说了，他会亲自来给我撑腰，而且还叫了穆老过来。秦川，你今天彻底完蛋了。穆老是那个南省真正的画战人，南省第1家族族长。没错，就是他。在穆老面前，别说秦川这个废物，就算云鼎集团的周明伟也不够看。若非令婉是电制义女，你们这群臭鱼烂虾，连见穆老的资格都没有。没想到苏令婉居然有这层身份，秦川这下彻底完了。是啊，任凭他为了重展秦氏集团机关算尽，也抵不过大人物的随手一指。废物！你以为商业手段高明会赚钱就了不起，在真正的权势面前屁都不是。你大费周章，又是找人注资，又是回收股份，甚至手握一堆证据想抓我们，但那又如何？令婉的义父是店主，怎么样，废物？现在你是不是很绝望？怎么样，废物？现在你是不是很绝望？绝望？小子，你确定要退休？你要知道，如果留下来，凭你的能力，最多10年就要接过我的位子。这战神殿的新任店主身份，你不想当？老师，秦氏集团是秦家2代人的心血，行了，滚蛋吧！少爷，现在怎么办？战神在电话里说要亲自来我们秦氏集团，到时候可如何是好？慌什么？等战神到了，指不定站在谁那边呢。废物，死到临头还在装，最多再让你活10分钟，不，只剩下3分钟了。等穆老到场，你就再也没有飞动翻身的余地。穆老很强吗？对你们来说，他是高高在上的南省画事人，是南省第1家族族长，但在我眼里，什么都不是。你是不是疯了？穆老坐镇南省数10年，连封疆大吏见了都要敬他3分，你竟敢说出这种大逆不道的话，你简直是在找死！真是无知，不知道真正的大人物有多可怕。废物，你现在低头认错还有转机，非要硬扛到穆老赶来，就算云鼎在背后撑腰也……还有1分钟，1分钟之后穆老一来，你就等死吧。但我的耐心有限，1分钟都不想给你留了。执法者同志，他们犯的罪人证物证都已经齐全，带走吧。该怎么审怎么审，该怎么判怎么判。你敢！废物！穆老马上就到，
你现在让执法者抓人，摆明不把穆老放在眼里，你好大的胆子！我说过，你口中的穆老，在我面前什么都不是。就算他在这里，该抓的人也照样抓。好大的口气！我说过，你口中的穆老，在我面前什么都不是。就算他在这里，该抓的人也照样抓。好大的口气！穆老，穆老，穆老，您终于到了。战神来电话说你被人欺负了，你放心，在南省没有一个人能动你。今天的事儿，我替你做主。穆老，我照顾瘫痪的老公整整5年，辛辛苦苦打理秦氏集团，没有功劳也有苦劳吧？结果他临床刚康复就过河拆桥，捏造一堆假证据污蔑我。穆老，您一定要替令婉讨回公道。来人，把他给我带走，关进监狱，严加审讯。慢着，穆老，不是这样的。您别听信这个恶妇的一面之词，分明是他。掌嘴！你算什么东西？穆老行事哪有你插嘴的份儿？穆老对吧？身为一省之尊，却不分青红皂白，全靠主观臆断办事，就凭你也配当南省的画作人？住口！穆老怎么做事，轮得到你来质疑？穆老，您看他也太嚣张了，当着您的面都敢对您不敬。小子，我奉战神之命来这里，想要抓谁，一句话就够了。你有什么话都留到监狱里说吧。既然是奉战神之命，那你更应该核实一下真正的情况。都还愣着干什么？你们身为执法者，没看到有人仗势欺人吗？还不赶紧抓起来！穆老出手果然干净利落，秦川只要进了监狱，这辈子就别再想出来。找个机会让他死在里面，秦氏集团就彻底是我们的了。而且在南省有穆老撑腰，云鼎集团也不敢跟我们作对。不仅是秦氏集团，整个宇宙商界都是我们说了算。结束了，彻底结束了。今日之后，宇宙恐怕再无秦氏集团。哼，活该！敢给我们做局，他落得这个下场也是罪有应得。老爷，是我对不起您，辜负了您的信任，没有守护好少爷。秦川先生，跟我们走一趟吧。穆青山，我最后劝你一次，先去让人核实真相，或者向战神请示一下，再决定要不要抓我。请示？请示什么？处置你一个底层商人，还需要惊动战神？战神怎么这个时候给我打电话了？难道？战神怎么这个时候给我打电话了？难道他快到了？穆老，是我义父给你打电话吗？没错，是战神。这废物不是不甘心吗？还想让穆老请示战神。如今正好战神打电话过来，穆老就请示一下情况，又能如何？也罢，原本这种底层人根本不值得我浪费时间，谁让他运气好碰到了战神来电？现在我就让你认命。战神，青山，你到了吗？战神，我到了，正在处置欺负苏小姐的人。那就好。对了，我刚才急着登机，没有问清楚，区区一个禹州，到底是谁敢欺负我的义女？战神的声音这么严厉，看来是动了真火。这还用说？战神只收了苏总这一个义女，如今看她受欺负，不愤怒才怪。欺负苏小姐的也不是别人，正是她老公秦川。你说什么？欺负苏小姐的也不是别人，正是他。店主，飞机马上就要落地禹州。我知道了。对了，你刚才说是谁？算了，我已经到禹州了，10分钟内赶到秦氏集团，你先处理着。记住，这件事十分恶劣，不管欺人者是谁，牵扯到谁，都要严肃处置。是，战神。能让战神店主如此认真对，甚至亲自到场，看来这个义女在他心里分量不一般。我已经70多了，虽然在南省一手遮天，但在真正的大人物眼中，跟一只大点的蝼蚁没什么区别。如果能处理好这件事，得战神看重，有生之年必定能再上一层楼。听到了吗？战神已经下了死命令，不管你是谁，敢欺负他的义女，今天都没人能救你。穆青山，你搞错了一件事，我2次叫你核实清楚情况，不是自救，而是给你机会。你放肆！你之所以能坐稳南省画室人的位子，是穆家这个庞然大物撑起来的。穆家涉及各行各业，市值将近6000亿，的确唬人。既然知道我的能量，还不束手就擒？如果我说我可以在3分钟之内让穆家市值缩水50%，你觉得你这画室人的位子还能坐得稳吗？你说什么？3分钟内让我穆家市值缩水1半，凭你一个毛头小子也配？废物！我看你是被穆老吓出了失心疯，都开始说胡话了。没错，你秦氏集团哪怕市值最高的也才不过堪堪500亿，连穆家的1/10都达不到，如今更是缩水了1半不止。你有什么本事让穆家市值缩水？更别说缩水1半。少爷在接手秦氏集团之前，透彻分析过全球所有1000亿级企业，他当时就看出穆家的资产有一处结构性问题，只要遭遇巨击，必能让穆家短时间内损失惨重。而这处问题，穆家至今都没人察觉，真是个黄口小儿。老夫当年纵横商界之时，你还没出生呢，而今不过是有些微不足道的成就，就敢大言不惭，你算个什么东西？没错，穆家屹立南省30年，稳如泰山，而你居然说穆家资产结构有问题，简直让人笑掉大牙。已经很久没人敢在我面前这么嚣张了，你话一出口，无论是不是在拖延时间，我就是给你3分钟又能如何？ 3分钟之后，
如果你做不到，我就让你生不如死。原本你我双方各不相干，既然你非要跟我作对，那就要为自己的选择付出代价。给我狙击穆家，对，现在立刻把云鼎集团注资的200亿资金全部投入进去，找到我之前跟你说过的穆家那个结构性问题，我要穆家3分钟之内蒸发1半市值。现在计时开始。不好，有人在狙击我们的股市，赶紧拦截啊！不行，对方钻了我们的最薄弱的环节，而且一次性投入资金量太大，一时半会儿根本拦不住。谁在阻击我们？不好了，经理，我们的股价在飞速蒸发，短短1分钟不到，市值已经蒸发了10个点。什么？都他妈愣着干什么？赶紧打入现金流，给我把股市稳住！没用的，根本稳不住。什么叫稳不住？什么叫稳不住？对方投1块钱进来，我们要投100才能勉强挡住，损耗比已经达到了1比100。1比100，100倍，这简直是一场商业屠杀。放眼全世界，没有任何一家企业能在这样的屠杀下幸存。为什么？为什么会这样？对方好像吃准了我们的资产结构，每一下都打在最薄的地方。这不是普通的做空，这是有人拿着我们的家底清单在狙击。是谁？到底是谁？竟然精准的找到了连穆老都没有发现的结构性问题。我怎么从没听过？世界上竟有这么一位商业天才！技术部，给我查对方的 IP。既然用现金流挡不住，那就从技术层面切断。查不到，对方的操作链路是加密的，而且就算查到了也没用。我们集团最薄弱的地方已经被对方无限放大。也就是说，这次狙击一旦启动，除非对面自己想停，或者耗空他们的资金，否则我们根本挡不住。耗空他们需要多少钱？对方投了200亿，按照现在1比100的损耗比，我们要耗空他们，至少需要2万亿现金流。完了，全完了！快打电话给董事长！我没有听错吧？200亿，200亿就想狙击穆家，就想让穆氏市值蒸发1半，你简直做梦！废物！你知道穆家6000亿的盘子，光是现金流就有多少吗？不少于2000亿。就算你手里有云鼎注资的200亿，扔进穆家这个盘子里，也只会全部赔个干净，连个声都听不见。已经过去1分钟了。不是吧？你还真计时上了？你不会真以为你坐着不动，一个电话就能给穆氏集团造成致命的损伤吧？废物就是废物！你那个电话打出去1分多钟了，穆家那边怎么还没传来动静？不会是哑火了吧？哼，我也真是老糊涂了，竟然陪你一个黄毛小儿玩这么无聊低劣的戏场。还有1分钟30秒。董事长这么镇定，难道他真能狙击穆氏集团？他脑子坏掉了，你脑子也坏掉了，你信他，还不如信我明天就成世界首富。200亿对6000亿，怎么狙击？他把自己的命填进去，都翻不出水花。有道理，差距确实太大了。哼，你们根本不知道少爷的手段，他说可以，那就一定可以。不愧是主仆，真是一个敢说，一个敢信。还有最后1分钟。你说什么？怎么回事？穆老怎么这个反应？不会吧？难道真是穆氏那边出了什么事儿？秦川这个自不量力的家伙，难不成真能撼动穆氏集团？好，你说什么就是什么，爷爷都答应你。先挂了啊，爷爷这边有点事儿。我孙女打来的，怎么了？有什么问题？原来是穆家千金，我还真以为是穆氏集团那边出了什么事儿。能出什么事儿？你不会真被秦川唬住了吧？怎么可能？我会被一个废物唬住？我早就知道他翻不起什么浪花。还有最后30秒。我说你这个废物还有完没完？你还装上瘾了是吧？告诉你，穆氏集团就不可能被你狙击成功。别说1半市值了，但凡你能让穆氏损失1%的股价，我江辰当场跪下给你磕头叫爷爷。20秒。你都紧张什么？肯定又是穆老孙女打来的，老人家疼孙女嘛，很正常。喂，董事长，出事了，集团遭遇定向狙击，有人抓住我们穆氏集团的最薄弱的环节，用200亿做空我们的股市。如今穆氏集团的市值已经蒸发了30%。你说什么？不对，董事长，已经蒸发35%了，而且还在跌。对方每一次狙击都精准的打在我们的要害上。时间到了。40%已经蒸发40%了，45%、46%、47、50，停了，终于停了。但董事长，我们穆氏集团的市值已经蒸发1半了呀！你确定蒸发了1半？3000亿？董事长，我确定就是3000亿，1分不多，1分不少。你怎么了？
3分钟3000亿，1分不多，1分没少，仿佛几千亿在他眼里只是黑板上一个经过精密计算的数字，他想什么时候擦除，这个数字就会什么时候消失。太可怕了！宇宙商界什么时候出了这么一个妖孽？幸不辱命。去掉牧氏一半市值，我们损耗了多少？不到100亿。不到100亿嘛，只是一个连我都没发觉的结构性问题，就被他死死抓住，用这么小的代价，差点毁掉了牧氏这个6000亿的商业帝国。这是真正的天才，我输得不冤。你赢了，老夫认栽。穆老输了，这个千亿帝国的掌权者，南省的话事人，竟然输给了秦川。我不是在做梦吧？用不到100亿的代价，狙掉了牧氏一半的市值，这几乎是不可能的事情。他怎么做到的？他为什么能做到？因为他是少爷，是秦家的商业天才。我早就说过，董事长一定能带着秦氏东山再起，你们非不信，现在见识到他的厉害了吧？认栽也要承受选择错误的代价。刚才那次狙击让我也损失了100亿，穆老打算怎么赔偿？老夫愿意10倍偿还，亲手奉上1000亿的资产、股份或者现金流都可以。1000亿，这1000亿不仅是偿还，更希望秦少手下留情，不要再对我穆氏集团动手。既然如此，这事就到此为止，我不再追究。罢了，就当是为自己的眼拙买单了。秦川，10倍，1000亿。牧氏刚才损失了3000亿，现在又要送出1000亿，牧氏的江山一下子损失了2/3。是啊，2/3，牧氏是我毕生的心血呀，居然差点毁在我手里。还好我是为了帮战神的义女，才让牧氏损失惨重。战神得知以后，一定会可怜我的。不可能，穆家怎么会输？穆老怎么会认栽啊？是啊，那可是6000亿的商业帝国，10个整个秦氏集团加起来都比不上，怎么会被一个废物狙击成功？短短3分钟，就让这废物又多了1000亿，他凭什么？我不甘心，我不甘心啊！现在该彻底清算了。你敢？秦川，就算你是商业天才又如何？我义父是战神殿殿主，你在我义父面前依旧什么都不是。没错，就先让你再得意一会儿，等战神一到，我看你怎么死！孙子，给我跪下！跪了，竟然被董事长下跪了。刚才狠话放的震天响，结果身子倒是诚实，一声呵斥就跪得彻底。你懂什么？这叫信守承诺。废物，你别得意，另晚义父马上就到，等店主亲临，今天所有事都会重新清算。没错，义父最疼我，穆老方才也是奉义父命令过来撑腰。秦川就算拿捏穆家一时，也翻不了天。这江辰丢人归丢人，但话说的没错。是啊，秦川手段再厉害，终究只是商人，对上店主这种手握实权的，确实没有胜算。谁敢动我？我是战神义女！穆老，快拦住他们！等我义父来了，少不了你的好处。秦川，你个废物！你敢抓我，我一定不会放过你！带走。都给我住手！都给我住手！义父，你可算来了！有人仗势欺人，处处刁难我，还要强行把我抓走坐牢。敢欺负我的义女，真是好大的胆子！义父，您一定要替我做主。难道是哪家商业对手蓄意为之？肯定是了。秦小子瘫痪多年，秦氏群龙无首，肯定会被人盯上。也是我的疏忽，让他们夫妻被人欺负。等我弄清原委，绝不轻饶。敢欺负我的义女，真是好大的胆子！义父，您一定要替我做主。别着急，既然义父来了，就绝不会让人欺负你们。来，慢慢说，到底是谁欺负你？还能是谁？就是这个废物！他？苏小姐，你会不会搞错了？你确定是他？你什么意思？难道我脑子傻了，连谁欺负的我都认不出来？义父，欺负我的人就是他。到底什么情况？秦小子不是令婉的丈夫吗？难道是夫妻两人内部发生了矛盾，所以令婉让我来主持公道？我得好问清楚。如果秦小子有错，我绝不偏袒。到底怎么回事？你们小两口怎么会闹到这种地步？5年前他车祸瘫痪，我在家里要照顾他，在外面还要管理公司，没人知道我这5年是怎么辛苦过来的。可他又是怎么对我的？他身体刚恢复，不念我5年付出，凭空捏造一堆假证据栽赃我，非要送我进监狱。什么？竟有此事？好啊，好得很！你瘫痪5年，脑子也坏掉了，都分不清谁对你好了，是不是？竟然干出这种糊涂事儿！你最好给我一个合理的解释，不然老子今天就收拾你！店主明察，我家少爷自始至终都没有欺负他，反倒是他在颠倒黑白。什么颠倒黑白？这里没你说话的份，你给我住嘴！怎么，
你个恶妇这些年恶事做绝，还不让人说了？他说在家照顾少爷5年，可这5年里，他给少爷吃的是剩饭馊饭，甚至还天天苛待少爷。他说在外面管理公司，事实却是以权谋私，转移资产，5年掏空了整个秦氏集团，甚至还要逼着少爷转让股份。如果不是少爷及时康复，恐怕现在已经遭了这个恶妇毒手。不仅如此，他甚至还为了掌控秦氏，伙同奸夫下药，毒杀了少爷的父亲。什么？这简直是个毒妇！我刚才竟然为了帮这种毒妇，让穆家损失惨重。我早就该弄清楚事情真相的。胡说八道，完全是胡说八道！你这个下人敢当着我义父的面污蔑我，你找死！没错，店主，您别听这个下人胡说，他是秦川的狗，当然帮秦川说话。令晚这5年有多辛苦，我可是切切实实看在眼里。你又是谁？你又是谁？店主，她就是奸夫。是，她是您的义女，但凭借这层身份，您就要包庇她吗？她就能胡作非为吗？店主，我也可以作证。苏令婉和江晨在秦氏集团成双如对进出5年，全公司都知道。而且少爷瘫痪期间，他们毫不避讳，甚至多次当着董事长的面做那种无耻的事儿。董事长动不了，只能听着看着。秦氏集团差点就成了他们的了。他们说的都是真的。什么叫奸夫？说这么难听干什么？这个废物瘫痪5年，我大好的青春难道要浪费在他身上？难道还要我守活寡不成？义父，您肯定也不希望我守活寡，对不对？我跟令婉是真心相爱的，我才是令婉的良配。孩子，我错怪你了。原来真正受欺负的是你，苏令婉这个毒妇才是真正的施暴者，是我疏忽了，才让你白白受了5年的苦。秦川，老师对不起你啊！义父，他们才是颠倒黑白，这种废物就是欺负，你必须得把他处置了。那你想让我怎么处置他？枪毙，直接枪毙！不仅枪毙这废物，他名下1000多亿资产也该全部办给令婉。1000亿，他还真敢开口。秦川这次怕是在劫难招啊！义父，您赶紧下命令吧。你说完了？说完了。义父，您打我！店主，您打错人了，您打的是令婉，打的就是你们这一对狗男女。你们欺负他，绿他，把他的心血占为己有，甚至现在还要让我枪毙他。你们要让我亲手枪毙自己最得意的学生？什么？秦川是您最得意的学生？这怎么可能？秦川就是个废物，怎么可能跟我义父扯上关系？少爷居然是店主的学生，太好了！义父，虽然他是您学生，但我更是您的义女，他哪里有我重要？你重要？你算个什么东西？若非你是小秦妻子，店主怎么会收你为义女？什么？我看在你辛苦照顾小秦的份上，把你收为义女。没想到他这5年来的所有灾难，都是来自你这个恶妇。原来是这样，原来我之所以成为店主义女，是因为我是秦川妻子。完了，彻底完了！执法者同志，他们犯的罪，人证物证都已经齐全，带走吧。该怎么审怎么审，该怎么判怎么判。义父，我错了，我不知道秦川是您的学生。我真的不知道，不然我绝不会这么对他。秦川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，你别让他们抓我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保证以后再也不敢了。秦哥，我也知道错了，兄弟一场，你不能让我坐牢。住手！你们不能抓我儿子！爸，你快救我！江东升，少爷还没去找你算账，你敢耽误执法者办案？秦川，放了我儿子，我告诉你当年那场车祸的真相。真相我会自己去查，是否放人要经过法律的裁决。带走。秦川，你放了我儿子，我手里那份东西是你这辈子唯一能拿到真相的机会。江东升，你手里的东西不叫交易筹码，叫证据，你应该交给司法机关，不是拿来跟我换人。江东升，你刚才说的那些话，在场的人都听到了。你如果手里真有关于车祸的证据，跟执法者回去录口供，该查的查，该审的审，法律程序走完，该放人的时候自然会放人。江东升，你不是来救你儿子的，你是来拿你儿子换一条路走的，但这条路走不通，按法律程序办。江东升先生，你涉嫌包庇、隐瞒重大刑事案件证据，请跟我们回去协助调查。穆老，你的账回头再算。我没有别的话，我愿意配合调查，接受法律裁决。当年我把你送回去的时候，以为你只是回去接手家业，没想到你会卷进这些事儿。我也没想到，江东升手里那份东西，你打算怎么拿？他手里有证据，自己愿意拿出来最好，不愿意，执法者会查。我不需要跟他做交易。5年了，你小子还是这个脾气。李伯伯，把穆青山跟苏令婉之间所有的往来账目整理一份，移交给执法部。是，少爷。少爷，都结束了。李伯伯，
明天开始把秦氏的账重新梳理一遍，苏令晚留下的那些项目、合同、关联公司，全部查一遍。已经安排下去了。还有，帮我把江东升提到的车祸相关线索整理一份清单，不着急，慢慢查。少爷，您该歇一歇了。歇不了。苏令晚和江晨已经移交有关部门了，穆青山的案子也在走程序，秦氏内部的账目清查已经启动。秦总，那之前我们签的那个股份转让协议，已经走完流程了，股份的事儿按合同办。秦总，往后秦氏的盘子打算怎么走？先问，苏令晚掏空秦氏5年，留下的坑不止账面上那些，供应链要重新搭，核心团队要重新建，客户关系要急不来。云顶那边，我可以调一批资源过来，先帮秦氏稳住供应链。你那边不是也在扩张？先帮你稳住，你稳住了，我才好赚钱。少爷，这是王宏远那边最近的动向，他牵头成立了一个南省商业联合会，拉了20多家本地企业入会，名义上是行业自律，实际是针对我们来的。他想干什么？他放话了，谁跟秦氏合作，就是跟整个南省商界作对，是吗？少爷，出事了，城南那块地的招标，我们已经谈了3轮，今天早上对方通知我们废标了。谁拿的？宏远集团，王宏远亲自去谈的，比我们报价低了3%。你拿回秦氏之后，他们怕了。苏令晚当初跟他们签的那些低价合同、关联交易，你一旦翻出来查，他们全要完。所以现在抱团取暖，想把你的势头压下去。他们想怎么压？第一步是供应链，宏远已经放话说，谁给秦氏供货，就是跟整个联盟作对。秦总，各位供应商，今天过来是想谈续约的事儿。秦总，不是我们不讲信用，是宏远那边放出话了，谁跟秦氏续约，以后南省所有项目都别想再碰。我们这些做小生意的得罪不起王宏远啊！是啊，秦总，我们也是没办法，您理解一下。宏远给了你们什么条件？他说只要我们断了秦氏的供，他保证把宏远旗下3个工地的材料全部给我们做。理解，你们都有自己的生意要做，我不拦你们，但有一点我要说明。王宏远今天能逼你们断秦氏的供，明天就能逼你们降价、压账期、换人，你们想清楚了就行。宋克，秦总，王宏远那边不止他一个人，恒泰、长信还有几家都在配合，他们是想把秦氏彻底挤出南省。少爷，今天走了3家供应商，全断了，剩下的几家也在犹豫，最多撑到下周。王宏远这是想把我先饿死。不止这些，恒泰那边在挖我们的研发团队。老赵跟我说，恒泰的人直接联系了技术部3个核心工程师，开价翻倍。李伯伯，宏远集团最大的项目是什么？南城新区那块商业综合体，总投资30亿，是他们最近最大的盘子，就是之前苏令晚低价让地给他们的那个项目。那个项目原本是秦氏的。是，苏令晚当年以合作开发的名义，把项目直接转给了宏远，秦氏只拿了不到1成的收益。周明远，帮我查一下南城新区商业综合体的招标备案记录。对，我要原始文件。少爷，你是想当年苏令晚送出去的东西，我拿回来就是了。谁干的？我们查了一下，举报人是通过匿名渠道提交的，但时间点很巧，就在我们开始联合多家供应商对秦氏施压之后。秦川，你也收到了？刚收到，审查期至少15天，这15天我什么都动不了。他是故意的，拆你的项目，不让你全力对付他。他想拆就拆，那个项目当年是苏令晚亲手签的合同，合同上白纸黑字，有什么好审查的？问题就在这儿。苏令晚签的时候他是秦氏的人，他以秦氏代建的名义把项目转给你，秦氏那边如果现在不认这笔账，说你当年是通过不正当手段拿到的，你怎么办？秦川这是在跟整个南省商界开战，那我们现在怎么办？他以为拆我一个项目就能拦住我，让他拆，等审查期一过，我有的是办法，让他连禹州都待不下来。秦总，恒泰那边给我开了价，还有股权。我知道。您知道？恒泰的人接触你的时候我就知道了。你今天是来辞职的？秦总，我不是不念旧，家里2个孩子要上学，房贷还有15年。我理解，但我想让你再留1个月。这1个月里，你把手里核心项目的关键技术文档整理一份备份，然后交给李管家。你的新东家如果问起来，你就说秦氏的技术资料你带走了。秦总，您这是……你去恒泰是去帮我做一件事，那边给了你什么职位，你就安心干什么。1个月后，恒泰会有一笔巨额的税务问题曝光，到时候你自己看着办。我明白了。如今南省商界最缺的就是团结，有些年轻人
仗着背后有人撑腰，就想把整个南省商界踩在脚下。我们这些人不能坐视不管。宏远兄说的对，当年秦氏如日中天的时候，我们也都是跟着吃肉喝汤的。但秦川恢复之后，一上来就把穆家逼退了，这是什么意思？是要把南省所有的老钱都扫干净，他一个人说了算。是啊，秦川这手伸得太长了，他连穆老都敢动，我们这些人算什么？王总刚才说的年轻人是我吗？秦总耳朵真灵。王总说话声音大，想听不见都难。秦总，听说你最近在查南城新区的项目，怎么秦氏钱不够花，想从宏远手里分一杯羹？陈总误会了，我是合法合规的提醒主管部门，他们手里有个项目需要重新审核，这叫维护市场秩序。秦川，你刚恢复没几个月，秦氏还没站稳脚跟，就来招惹这么多老前辈，是不是不太明智？王总，你口中的招惹，是指我把本该属于秦氏的东西拿回来？秦总年轻气盛，做事不讲规矩，大家以后合作起来要格外小心。王总，规矩不是谁喊的大声就是谁定的。秦总，我今天来是想跟你说一声，王宏远那边也开始找我儿子麻烦了。他那个建材厂本来跟宏远没什么交集，但宏远放出话来说，谁跟我走得近，谁就别想在南省做生意。孙叔，你身体不好，就别管这事了。我不是来求你的，我是来告诉你的。王宏远他这个人做事不留余地，他当年能靠秦氏发家，转头就把秦氏甩了。这种人你跟他讲规矩，他不会听的。我手里的老兄弟有几个还在南省的工地上干，他们跟我说，王宏远不只是最近的秦氏拿不到材料，整个禹州的工地都要看他脸色。孙叔，你那些老兄弟能帮我做一件事吗？你说，帮我查一下王宏远整合供应渠道的时候用的是谁的资质、谁的批文，他有没有走程序？这事儿我去办。老赵今天正式去恒泰报道了。恒泰那边什么反应？陈长泰亲自接待的，当场签了合同，翻倍薪资，还给了股权。老赵按你说的，把那份技术文档带过去了。文档没问题吧？全是秦氏公开资料里能查到的东西，没有任何核心机密。但恒泰那边不知道，那就让他们以为捡到了宝。你打算什么时候动手？等他们把那份文档当成自己的东西用进下一个项目的时候，到那时候恒泰的税务问题被曝光，老赵带去那份核心资料和项目申报数据对不上，陈长泰怎么解释他拿了秦氏的东西？他解释不了。你这是给他挖了一个他不敢跳但已经跳进去的坑，自己选的路自己走完。老赵，以后恒泰的技术研发就靠你了。你从秦氏带过来的那份资料，我让人连夜分析过了，价值非常大。下个月的项目申报，我们就用你那份框架来写。陈总放心，我在秦氏干了10几年，那些东西都在我脑子里。很好，秦川那个年轻人手段是有的，但太傲了。他以为他能靠一己之力跟整个南省商界对着干，自不量力。陈总说的对。对了，老赵，下个月的项目申报，你那份资料里的技术参数是秦氏最新的标准吗？是的，陈总。不过那份资料是2年前的版本，秦氏内部现在已经更新了3版，但是基础坝没有变，核心逻辑都在里面。2年前的，但足够了。秦氏的核心技术逻辑没有变过，只不过迭代了一下参数。那就行，你抓紧把资料整理好，下个月申报用。好。少爷，孙叔那边有消息了。王宏远整合供应渠道的时候，用的是一家叫远丰建材的公司做资质背书，但这家公司3年前就已经注销了。注销了还在用？用的还是当年的批文，没有更新。这件事如果被主管部门注意到，王宏远名下所有在建项目都要停。他是在走钢丝。少爷，您是想？不是现在，他现在手里还有底牌，一个注销的资质能让他停下来，但不会让他倒。我要的是他倒。等他跟恒泰、长信那几个绑得再紧一点，等他把所有人拉上船，那时候他手里那根钢丝一断，船上的人全要跟着掉下去。今天请大家来是有一件事想跟大家商量。秦川最近的动作大家也看到了，先是拿穆老开刀，把穆家逼到墙角，现在又开始查南城新区的项目。他想干什么？他是一个查宏远，明天查恒泰，后天查谁？在座各位，谁能保证自己当年没跟苏令晚有过一星半点的往来？那怎么办？总不能坐着等他上门吧？所以我提议成立一个正式的南省商业联合会，对外是行业自律组织，对内的意思大家应该都明白。只要秦川动任何一个成员，我们就一起出手。他再厉害，也不可能同时跟整个南省商界为敌。那就这么定了，大家回去准备一下，下周正式挂牌。王总，这个联合会是自愿加入还是强制？王老弟说笑了，当然是自愿。秦总，我今天来不是代表任何人，是我自己来的。
王宏远今天在协会那边拉了20多家企业搞联合，名义上是行业自律，实际就是冲着您来的。我当时在场，没有表态。你不需要表态，我不是来站队的，我是来告诉您，王宏远这个人做事不守规矩。他当年跟苏令维合作的时候，手里留了一份苏令维签字的秘密协议，上面写的是秦氏以代建名义转让南城新区项目的原始合同。如果他把那份协议拿出来，您今天查他合规性的事儿，就会被他说成是商业报复。那份协议在哪儿？我不知道，但我知道他肯定留着。他一向这样，跟谁合作都要留一份东西在手里。我知道了，秦总，我不是什么好人，但王宏远比我坏。他要是真把南省商界捏成一个拳头，到时候不只是您，所有人都不好过。秦总，当年那份协议是苏令婉让我起草的，但我当时留了一个心眼儿。他在协议上签名的位置用的是秦氏集团总裁的职务章，而不是他本人的私章。职务章和私章的区别是什么？如果用的是职务章，协议的法律效力需要结合当时内部决策程序来判断。如果当时秦氏内部没有正式的董事会决议授权他签署这份协议，那这份协议在法律上就有瑕疵。换句话说，王宏远那张护身符是盖了章的，但如果章用错了地方，他就不一定护得住他。当年那份协议的董事会决议有吗？没有，因为苏令婉根本就没有把这件事提上董事会。你愿意出庭作证吗？我愿意。又来了，这次不是南城新区，是远丰建材那个资质问题。远丰建材是我3年以前用的壳子，早就换掉了。但你现在名下还有几个项目，用的还是远丰当年的批文。主管部门只要顺着那根线往下查，你手里所有在建项目都要停。他这是要把我连根拔起。宏远，我们这边也有动作了。恒泰下个月的项目申报用的是秦川那边过来的技术资料照带来的，只要项目一启动，秦川的核心技术逻辑就会被我们复制。可靠吗？老赵在秦氏干了10几年，带出来的东西不会有问题。那就抓紧，在他把我拖垮之前，先把他的根挖掉。恒泰那边动了，下个月的项目申报，核心技术框架用的是老赵带过去的那份文档，申报时间定了，下个月15号。李伯伯，那份文档跟秦氏最新的技术参标对不上，恒泰一旦开始申报，他们递上去的数据和我们的原始研发记录就会产生矛盾。到时候只要把研发记录同步提交给主管部门，恒泰的项目就会被认定为技术来源不明。而且陈长泰还会被问一个他答不上来的问题，他是怎么拿到秦氏的核心资料？恒泰那边交给老赵收尾，我这边王宏远的资质问题也该收了。李伯伯，通知主管部门，宏远集团名下所有在建项目资质存疑，建议全面复查。是，少爷。再讲，所有在建项目全部停工叫停。远丰建材那个资质的追溯期被认定为违规使用失效批文，主管部门要求全面整改。他什么时候查到的？不清楚，但他的速度太快了，像是早就准备好了。我小看他了。恒泰那边的项目下个月能启动吗？能，陈总那边已经确认了，技术框架用的是秦川那边的核心逻辑，没问题。那就好，让他先撑住。怎么回事？怎么会问到技术来源？对方说我们申报的技术框架跟秦氏集团公开的研发时间线存在重合，需要核实。陈总，那份资料是我从秦氏带出来的，但我不确定他们有没有在内部留备案。你是说你带出来的东西，秦氏那边有记录？秦川在2年前就已经把所有核心技术的研发过程全部建档了，任何一份资料，任何一次迭代都有完整的日志。你是他派来的？陈长泰那边传话回来了，他说他愿意把知道的全部告诉你，只有一个条件，事成之后你放过他个人名下那点资产。他剩下的那些钱，他想留着养老。我看他不是在谈条件，他是在给自己找一条活路。他要什么条件？他说他手里有一份王宏远和苏令婉签的补充协议底本，比我们查到的那个版本更完整，但他不给复印件，只给你看原件，看完了就得还给他。他1分钱不收也不签字，他要的是一个口头承诺，你说了不算，他信。他人现在在哪儿？恒泰那边的办公室他暂时还站着，说是要等到下个月才交回去。我让人盯了1周，他每天准时上班，准时下班，没有见任何人，也没有打电话。告诉他明天下午3点我办公室，让他一个人来，不用带文件，也不用带律师，他来就行了。那我让人把消息递过去。不过他如果带别的来呢？他不会，他现在没有带任何东西来的底气了。秦总，我今天来不是为了给自己求情，我是来坦白的。王宏远那份协议，你一直以为只有苏令婉签的那一份，其实不是。
当年苏令婉签完之后，王宏远让他又补签了一份，内容是秦氏承诺不追究宏远与销售这相关与该次项目相关的直系的。因为当年帮他审那份补充协议的人是我找的律师，那个律师叫赵文远，以前在禹州还算是有点名气的商业合同律师。苏令婉出事后，他很快就注销了职业资格，搬到外地去了。但我跟他一直有联系，因为当年他签完那份补充协议之后，自己悄悄复印了一份底本。那份底本现在在哪儿？在赵文远手里。原件在他老家的保险柜里，复印件他随身带了一部分。我可以帮你联系他，但有一个条件，我不出庭，我只能做那个牵线的人。你不出庭也行，你把他的联系方式给我就行。好。陈长泰刚才说的话，你听到了？听到了。少爷觉得他这次说的是真的吗？他没必要再撒谎了。他现在已经不是恒泰的老总了，他来找我不是为了翻盘，是为了自己剩下的日子能安稳过完。赵文远的地址和联系方式我已经查到了，他目前住在隔壁市，开了一家律法工作室，收入勉强够维持家用。陈长泰给他的信息和我查到的信息能对上。我要亲自去见赵文远，王宏远那边肯定也在找他，他不敢自己露头，我过去他才可能愿意开口。你要亲自去，万一他那边还有隐患，你一个人过去恐怕不好控制，那就多带2个人，只在暗处跟着。赵文远这种人看到太多人反而会怕，他怕的不是我，是王宏远。我要让他知道我来了，但没有带人来逼他，他才会信我。那我明天一早安排车。秦总，我知道你迟早会来，只是没想到是你亲自来的。我今天来不问别的，就想知道一件事，那份补充协议你手里有没有备份？复印件在我老家保险柜里，当年王宏远让我起草补充协议的时候，我心里就清楚那份东西以后一定会有用。你愿意把它交出来吗？交出来可以，但我有一个条件，我不能出庭作证。我可以把东西给你，但我的名字不能出现在任何文书上。可以，你只要把东西给我，我不会向任何人提到你的名字。原件不在我这里，这是我当年留下的复印件，内容完全一样，每一页都有他的私章和我的签字，足够用了。少爷，那份东西到手了，您打算怎么用？王宏远最近有什么动静？他一直在公司里待着，外面的风评对他越来越不利，他的几个合作伙伴都在悄悄撤股，连那些当年靠他扶持起来的小企业也开始跟他保持距离了。明天早上找人把这份东西的扫描件送到王宏远办公室去，告诉他我没有公开他的意思，也没有打算告他，我只需要他做一件事，把那份协议原件销毁。他只要销毁了，这件事就不再有人提。如果他不肯销毁呢？他不会不肯的，他现在已经撑不住了，这份东西送过去，他就知道自己的退路已经没了。他撑到现在不过是以为我不知道那份补充协议的存在，现在他知道我知道了，他就不会再撑了。王总，秦川那边送过来的扫描件，您看过了吗？看过了。他手里现在有这份东西，就等于是捏住了我的命门。我给宏源留的那条路，他已经看见了。我到现在才明白过来，真正的输不是被人打倒，是发现自己手上其实从来没有一张能打的牌。安排一下，明天早上我要开一场发布会，公开宣布南省商业联合会。同时，这份协议我会当着所有人的面销毁。王总，就这样吧。今天请大家来，是因为有一件事要正式宣布。从今天起，南省商业联合会正式解散，所有成员自动退出，今后联合会不再以任何名义存在。他真碎了，他还留着另一份，但今天一并碎了。是，今天张德硕又向你和解啊。对，是说。南城新区那边的项目今天正式开工了，王宏远之前留下的烂尾部分全部清理完毕，施工方已经进场，进度会比预期慢一些，但品质上不会打折扣。秦总，我代表我们这些人说一句，之前那些事儿是我们站错了队，以后不会再有了。过去的事儿说翻篇就是翻篇了，以后合作按规矩来就行。那是当然。
少爷，南省这边的事儿已经差不多都收尾了。王宏远退出商界，苏令晚判刑入狱，联合会解散，供应链也恢复了。我想出去一趟，我想去一趟战神殿，有些事之前在电话里没法说清楚，我要当面跟老师聊一聊。那您去吧。你这次来不是来叙旧的吧？我是来问问您一件事。我当初走的时候，您说过战神殿的位置永远给我留着，这句话现在还作数吗？战神殿的位置从来没有人能坐，但我一直留着你的那份，留了5年。如果我想要回来，需要走什么程序？你要回来，就得重新走一遍流程。入伍、训练、考核，别人怎么走你就怎么走，我没有办法给你特殊照顾，否则其他人都会有意见。那就走。秦川，你是店主亲自批的人，走一遍流程只是个过场，但你得想清楚，这套流程走完之后，你就不再只是秦氏集团那个秦川了，你身上的担子要比以前重。我清楚。那从今天开始，你归队训练，日常作息、体能考核、战术科目和新兵一样，没有特殊待遇。哎，你以前是干什么的？店主亲自批的人，我还是头一回见。以前也是这里的兵，后来走了几年，现在回来了。那你走这些年是去了哪儿？去了南省，家里有事要处理，现在处理完了，该回来了。那你回来是打算常待？常待，这一次不走了。训练感觉怎么样？还行，强度比5年前低了一些。那是我让他们降的。你走的那年，我跟他们说过，等你回来，别把训练强度定的和你走的时候一样，要把节奏放慢一点。你这几年在商界待着，骨头没生锈就不错了，不用一上来就逼到极限。您知道我会回来。我等你这句话等了5年了，从你走的那天起，我就在等。那接下来的考核，我明天开始正常参加。好。你们怎么来了？秦总，听说您最近在外面跑，我们几个商量了一下，想问问您，秦氏这边您还打算继续带吗？还是说您已经决定交给别人管理了？你们担心秦氏没人接？我们不是这个意思，只是想确认一下，以后秦氏的路还是您来定方向。秦氏我还会管，以后大方向我来定，日常运营的事儿，李伯伯会和你们对接。你们之前站错队的事儿，我该说的已经说过了。只要你们不再犯同样的错，秦氏的门不会对你们关着。战神殿的考核地点，我让人打听了一下，大概在这一带。没有明确的地名，也没有路线图。只有坐标和几个地理特征描述。你确定要自己进去？他们那边的考核本来就是不公开的，我不知道具体地点才是正常的。我自己进去，
不会带人。那你注意安全。南省这边，我帮你盯着，不会出事。李伯伯，这边的事交给你了，有问题打我电话，但除非是紧急情况，否则不用每天联络。明白。那您什么时候出发？明天早上。店主说你这一周会来，山门在那边，直走到底，有一间屋子，你自己过去，有人会接你。好。路上没有灯，天黑之前得进屋，晚上山里不会有人等你。考核内容很简单，从你站的位置出发，穿过河谷地带，到达终点标记点，没有时间限制，但日落之前没有到达终点者视为淘汰。你们可以自己选择路线，但考核全程不会提供补给。多久？2个小时40分。考核流程你已经走完了，从明天起你正式归队，战神殿的事儿可以开始接触了。车祸那边的事儿，我准备从江东升当年接触过的境外渠道开始查。战神殿这边，我需要调取过去5年和南省周边灰色产业相关的所有情报记录。记录已经调出来了，等你回去就能看。从今天起，战神殿这条线正式启用，你想查多久就查多久。秦先生，您要的资料都在这里了。5年前，南省周边确实有几条跨境资金流动的痕迹，金额不大，但频率很高。记录显示，这些资金在进入国内之后，很快就分散到了多个账户，其中有2笔的最终流向指向了江东升当年名下的一个空壳公司。那家空壳公司的注册地址还在吗？公司已经注销了，但注册地址对应的那栋楼还在，目前是出租状态。需要派人去查一下吗？不用，我自己去看。那我把地址写给您。那栋楼在老城区，门牌号可能已经换过，但结构应该没有大变。你是来看楼上的？那间办公室空了3年多了。以前是一个姓江的租的，后来不租了，也没人来找过。他当年租了多久？大概1年多吧。说是做咨询的，但从来没见有人来找他办公，倒是晚上偶尔有车来，停不了多久就走。他没把这里的东西全部带走。我在那间旧办公室里找到的，江东升当年留下的，他没有带走。你打开看过了？还没有。那你怎么不先看一眼，再决定要不要拿给我看？因为我需要您帮我确认一件事，这份东西的分量够不够让江东升彻底开口？在不知道确切内容之前，我的判断可能不够准确，所以先拿过来给您确认。好，我先看，看完之后我们再决定下一步怎么走。
江东升留的不是秘密，是一份名单，上面有5个名字，当年参与那场车祸的人，包括改装刹车的人、伪造监控的人、事后销毁证据的人，他一个不落，全记下来了。这些人现在还活着吗？大部分还在，其中1个已经不在国内了，另外3个还在南省周边活动。名单本身不足以定罪，但它能帮你找到该找的人。那就从还在南省周边的那3个人开始。名单上第3个人叫刘建明，5年前在一家汽修厂做技工，主要负责改装和维修重型车辆。车祸发生2周后，他辞了职，去了一家物流公司开车。目前人在南省边境的一个小镇，常年跑长途，行踪不算太固定，但每隔半个月会回一次镇上的住处。他那家物流公司有对外业务吗？有，主要是建材运输，路线会穿过战神殿外围的部分区域，但没有直接冲突。他的情况比较好掌握，因为他的行动轨迹比较固定，只要把握好他回镇上的时间点，就能找到人。我需要见他一面，但不能让他知道是战神殿的人在找他。我们可以用普通货运客户的身份接触他，他做这一行不会拒绝上门生意。刘师傅，有个货想请你跑一趟，线路和价格都好商量。什么货？一批旧设备送到南省边界的一个工地，不太重，但需要熟悉路线的人来开。那你把地址留下，我先看看时间。5年前，你改装过一辆车，那辆车后来出了车祸，司机受了重伤，瘫痪了5年。我那时候不知道是谁的车，有人给我钱让我改刹车系统，说只是换个配件。我接了活，做完之后才知道出了什么事儿。我能做的只有把当时的改动记录记了下来，万一哪天有人来问，我还能说清楚当时做了什么操作。那份记录你还留着吗？留着。刘建明给的东西和江东升留在那间办公室里的名单对得上，他记录的改动时间和操作细节和江东升的记录里提到的人名、时间线能衔接，那就把这2个东西合并到一起。刘建明的记录里提到了他当时从谁手里接的活，江东升的名单里有那个人的名字，顺着那条线往下走，应该能摸到车库里真正下决定的人。名单上还有一个在南省周边活动的，叫杨成，当年负责篡改监控录像的人，他现在在一家小型安保公司工作，负责维护监控系统和存储设备。那就从杨成开始，刘建明已经开了口，接下来需要找到下一个能把整条链条锁死的人。刘建明的记录和江东升的名单能对上，说明这2条线可信。接下来需要接触杨成，但他比刘建明更难接近，他不是在固定的站点等人，他负责的是维护多个场所的设备，行踪不固定。如果你直接去找他，他会警觉。我可以用设备维保的报价为由接触他。可以，但是杨成比刘建明更警惕，他在这行干了很多年，不会轻易相信第一次上门的新客户。你要做好准备，他不会一次就松口。那就多接触几次，让他觉得我是真的需要他修设备，而不是冲着他本人去的。等他放松警惕之后，再谈当年的事儿。你这批设备是老型号了，很多配件市面上已经不好找，你要换的话，得订特殊渠道的货，周期大概2周。那我先把设备型号列给你，你能换的优先换，剩下的再等货。你搞这批设备是为了自己用还是转手？自己用，放在几个不同的地方，所以设备型号比较杂。
杨成今天下午接了一个新单，是战神殿外围一个监测站的设备维护。按照他们公司的排单习惯，他会在3天后亲自去现场查看设备，这可能是接触他的最佳时机。3天后我去现场等他。不过那天除了他之外，可能还会有其他人在场。他公司会派1名助理随行，现场还有一个监测站的工作人员陪同。那就等他做完设备检查，单独走的时候再接触他。现场有其他人的时候，他不会愿意说任何和超过工作范围的话。设备情况怎么样？你上次说的那批货，我已经在联系渠道了。那批货不急，我今天来是想问你另一件事。5年前，有人让你改过一段路的监控录像，那段路后来出了一场车祸。我那个时候接过一个单子，对方只说要改一段录像，没有说是跟车祸有关的。我做了，拿了钱，后来才知道那段录像对应的是什么。你还留着当时的原始记录吗？留着，我没删。杨成的记录和刘建文的供述，江东升的名单能对定上。他保留了一段原始监控片段，时间戳和事故报告的记录相差大约15分钟。如果这份原始片段被采用，当年的事故报告就会被认定为不完整或存在篡改痕迹，那就能锁定了。是的，整条链条已经可以闭合了，从改装刹车的人到篡改监控的人，再到保留名单的人，每一步都有了可查的记录。车祸的5条线索，现在已经闭合了4条。刘建明、杨成、江东升的名单，加上我找到的那份原始记录，链条上只剩下最后一个环节。谁下的指令？那份名单上有一个名字被圈过，我不知道你注意到没有？这个名字我不熟悉。他不在南省，也不在战神殿的管辖范围内，他是境外的人。5年前曾经和江东升有过直接联系。那就从这个人开始。名单上那个被圈起来的名字叫赵德安，5年前确实和江东升有过资金往来，数额不大，但频率很高。记录显示他在国内没有实体业务，所有联系都是通过中间人完成的。他能联系上吗？直接联系不上，他没有公开的电话或办公地址，所有往来都是通过一个中间人。那个中间人我们已经找到了身份，但目前还在境外，短期内无法直接接触。那就先从赵德安在国内的关联方开始查，他不可能完全不沾地，总有人在帮他处理落地的事儿。那我们先从资金流向入手，看看他在国内的账目是通过哪些渠道走的。赵德安在国内的资金通道绕了3层，最开始是从境外账户转入一个贸易公司的对公账户，然后以采购款的名义拆分到3个不同主体的账户，最后才进入个人账户。那个个人账户的名字叫陈立成。陈立成是谁？以前是江东盛公司的财务人员，负责过一些关联公司的账目往来，但不直接参与决策。公司注销之后，他转行做了财务咨询，目前还在南省周边活动。他能接触到赵德安的联系方式吗？可能性很大。他负责处理过赵德安的资金流转，中间人那边如果有任何变动，通常会通过他来传递信息。那就找陈立成。是来咨询财务问题的，还是替别人来的？我来问一个人，赵德安，你认识他吗？赵德安这个名字我听说过，但我不认识他本人，以前只是帮他处理过一些账目往来。那他现在还有联系你吗？他上个月托人给我带过一句话，上个月说如果有人问起他，就说他近期不在国内。
那边回了，只有一行字：你手里有他的东西。回他有，我要见你。他只回了2个字：时间。告诉他3天后，地点由他定。赵德安，你说你手里有江东升的东西，这是他在旧楼里留下的名单副本，你确认一下。你想问什么？我想知道5年前那场车祸的指令是从哪一层下来的。赵德安已经确认了，车祸的指令不是江东升下的，他只是一个执行层。真正下指令的那个人，是当年不想让我回到战神殿的人。你现在知道那个人是谁了吗？还没有，但赵德安说那个人还活着，只要还活着，就能找到。如果找到了，你打算怎么做？我会让他接受法律的审判。赵德安那边刚刚传过来最后一份信息，那场车祸的指引人身份已经确认了。他还在战神殿的内部系统里留有权限，虽然5年前已经退出核心决策层，但他对殿内情报网络的访问通道一直没有被完全关闭。这条路他已经走了5年了，再等几天也没有区别。你确定要现在公开？5年前那场车祸，他以为能永远压住这件事儿，现在证据已经齐了，从刹车改装到监控篡改，再到资金流向和指令来源，整条链条都能闭合。现在公开，是因为已经不需要再等什么了。那就在战神殿内部会议提交这份证据，法务流程会在会议结束后启动。5年了，该结束了。